明朝洪武3年，徐达北伐归来，不仅俘获了元顺帝的嫡子，还收复了中原王朝丢失400余年的燕云16州。朱元璋大喜，亲自到城外迎接徐达，当着众臣的面褒奖他说：“破虏平蛮，攻冠古今人第一，出将入相，才兼文武士无双。”这一句攻冠古今人第一，奠定了徐达在明朝军方的地位。大明朝的所有勋贵世家几乎都以徐家马首是瞻，就连战功赫赫的开国名将曹国公李文忠在徐达面前也要敬让3分。徐达虽然身居高位，但明白伴君如伴虎的道理，处事非常低调，教育子女也非常严格，不许儿子们和其他勋贵子弟一起胡作非为。他的长子徐辉祖便是在这种环境下长大的。徐达的子女中最出名的是长子徐辉祖、四子徐增寿和长女徐皇后。由于史书中并没有记载徐辉祖的出生年月，所以关于他和徐皇后如何续齿的问题，史学上是有争议的。普遍认为徐辉祖是徐皇后的弟弟，也有少部分人认为他是徐皇后的兄长。洪武初年，徐达多次出征北伐，家中一切应酬皆是徐辉祖主理。徐达治家本身就严格，徐辉祖按父亲要求加重肃然。待弟弟们逐渐长大，徐辉祖又多次跟随徐达在军中历练，可以说是一个治国齐家、带兵打仗都毫不含糊的人。洪武13年，朱元璋把大明朝1/5的兵权、左军都督府交给徐辉祖暂管，意在锻炼他，希望他能成为明朝下一代帝王的柱石。纵观徐辉祖的青年时代，在徐达去世之前，他是大明第一勋贵家的长子，更是朱元璋着力培养的将2代。他从小深受徐达的熏陶，不管是在军事上还是人格上，都是妥妥的国之栋梁。小说男主都不敢这么编。大明朝的将2代中，朱元璋唯独喜欢徐辉祖和李景龙，对徐辉祖尤其受重视。为了让他快速成长，朱元璋多次派他到各地练兵。徐辉祖至少3次去北平练兵，而平番北平的燕王正是他的姐夫。徐辉祖因此没少和姐夫朱棣一起聊天喝酒，对几个外甥也较为熟悉。洪武26年，元朝降将阿鲁铁木儿有造反之意，朱元璋派徐辉祖带兵北上擒贼，徐辉祖不负众望，一战而胜，将阿鲁铁木儿活捉。归来后，朱元璋让徐辉祖掌管中军都督府。后来蓝玉案爆发，朱元璋大肆诛杀功臣，傅有德、冯胜等老将逐渐从朝堂上消失。此时的徐辉祖已经成为了大明朝举足轻重的人物。朱元璋去世后，新登基的皇帝朱允炆把削藩的屠刀动到了朱棣脑袋上，既然横竖都得死，朱棣不愿树以待毙，就悄悄囤积粮草，准备起兵。建文元年4月，正值朱元璋1周年忌日，大孝子朱棣装病无法赶来祭奠，但为了麻痹朱允炆，朱棣还是派自己的3个儿子前往南京代祭。可是当朱高炽3兄弟到南京后，朱棣便后悔了，因为他怕自己仅有的3个儿子被朱允炆扣下当作人质，如果这样，朱棣投鼠忌器，大事难成。巧合的是，当时的南京城，齐泰也在劝朱允炆扣留朱高炽3兄弟。朱允炆犹豫不决，这时徐辉祖给出了建议。徐辉祖说，3个外甥中，朱高煦悍勇无赖，不仅不忠于陛下，还背叛他的父亲，此人若不除，将来必为大患。从这段话可以看出，徐辉祖这时候也不敢肯定朱棣会造反，毕竟自古以来从未有藩王造反成皇帝的先例。但站在朱允炆的立场上，朱棣依然是个祸害。从这句话还可以看出，徐辉祖首先是大明朝第2代魏国公，其次才是朱棣的小舅子。然而就是这么明显的意思，朱允炆却没听懂。朱允炆最终没有听信徐辉祖的建议，他又问徐辉祖的弟弟徐增寿，徐增寿向来和朱棣关系密切，当然替3位外甥说好话。就这样，朱允炆错过了牵制朱棣的最好时机。1年后，当朱高煦带领燕军大杀四方时，朱允炆感叹说：“无悔不用辉祖之言。”事实证明，朱允炆不仅后悔没杀朱高煦，他后悔的事情还有很多。建文元年7月，朱棣起兵，建文帝派老将耿炳文为帅，率军25万北上平叛。可惜真定一战，耿炳文损失3万人马，
虽然勉强稳住了局面，但已失去了先机。耿炳文的表现和朱允炆的预期相差太远，朱允炆遂召集亲信大臣，打算换帅。当时最合适的人选就是徐辉祖和李景龙。从军事经验和威望上来说，徐辉祖更胜一筹。但是考虑到徐辉祖的姐姐是朱棣之妻，朱允炆怕徐辉祖和朱棣有瓜葛，最终选了李景龙，这是个致命的错误。当年冬天，李景龙在郑村坝和朱棣相遇，朱棣麾下大将张玉悍勇无比，连挑李景龙7座营帐，李景龙抵挡不住，大军溃败。这时有人建议让徐辉祖接替李景龙，但朱允炆并不信任徐辉祖。朱允炆认为李景龙之所以会兵败，是因为后者权柄不够，所以快马加鞭给李景龙升官升级。朱允炆就没有考虑过一种可能，就是李景龙战败是他本来就不行。白沟河一战，李景龙再一次用实力证明了他的弱小。这一战，徐辉祖原本率兵3万北上策应李景龙，不料还没到白河沟，李景龙便已经溃不成军，南军将士号称50万，兵败如山倒。李景龙这一败，几乎败光了朱允炆的家底，让南军在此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未能恢复元气。若不是盛庸和铁铉在济南竖起铁闸，朱棣早就直达京师了。李景龙虽然败了，但徐辉祖带领的3万兵马也发挥了作用。李景龙逃往德州的时候，徐辉祖正好出面帮他挡住了燕军的追击，掩护了大军的撤离。当时南军所有将领几乎都吃了大亏，只有徐辉祖的3万兵马全身而退。徐辉祖之所以能够全身而退，并不是朱棣给他放水，而是徐辉祖的确是一位良将。接下来的史料会证明这一点。建文4年的灵璧之战，徐辉祖先虚后实，亲率大军冲入燕军营地，大杀四方，不仅斩杀了燕军骁将李斌，更让朱棣生了撤兵的念头。正在徐辉祖在前线证明自己的时候，朱允炆却又出了一个昏招，召徐辉祖回京。不成想徐辉祖前脚刚到南京，朱棣便突袭了淮北的合福和平安二将，二将失去了徐辉祖的对敌军的牵制，势孤而败。朱棣趁势南下，大军直逼南京浦口，眼看就要兵临城下，朱允炆放下芥蒂，让徐辉祖率领京师守卫阻击燕军。徐辉祖差一点就成了。那一日的浦口之战甚是激烈，朱棣已经精疲力尽，仍未能攻破徐辉祖的防线。但是南军败局已定，源源不断有燕军赶来支援朱棣，徐辉祖独木难支，让朱棣得以突围。当朱棣到达金川门的时候，李景龙和古王朱惠开门迎叩，从此朱棣入主南京。可怜徐辉祖，此前一直不被信任，好不容易在最后关头获得重用，却为时已晚，无力回天。反倒是一直被信任重用的李景龙，关键时刻反倒背叛了建文帝。朱棣登基时，虽然有很多建文旧臣不惜以死相抗，但朝中的勋贵却都很快臣服于朱棣，唯独魏国公徐辉祖不屈服。徐辉祖不去见朱棣，而是把自己关在祠堂里，跪在父亲的牌位前泣不成声。然而小舅子不主动去见姐夫，不代表姐夫不挂念小舅子。明史记事本末记载，徐辉祖被抓入大牢，朱棣亲自前来问话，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。徐辉祖始终不发一言，没有半分拥戴朱棣的意思。法司给徐辉祖纸币，逼迫他写供状。徐辉祖拿起笔，奋笔疾书开国功臣中山王徐达子孙免死。朱棣怒不可遏，想要杀掉徐辉祖，但考虑到他是徐达之子，又是妻子的亲弟弟，最终忍了这口气。朱棣犹豫了很久，最终下令将徐辉祖送回魏国公府邸，革除他的爵位和俸禄。后来朱棣从北京将徐皇后接来，徐皇后甚至亲自登门劝解，但徐辉祖仍旧不愿意臣服于篡位者。徐辉祖在家中待了5年之久，直到去世始终没有屈服。以徐辉祖的身世，只要他稍微低一低头，就可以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，但他身上有一股可贵可敬的轴劲，荣华富贵也比不上我良心和道义上的清白。最近在热播的电视剧《狂飙》里的主角安心身上也有一股和徐辉祖相似的骨气。这样的人，或许我们成为不了他，但值得我们敬佩他。永乐5年，徐辉祖去世，关于他的死因，至今存有争议。明史只说徐辉祖永乐5年卒，并没有说死因。燕州续稿记载，久之，恭敬不屈已死，时仅40余。
但另一份史料最为录却说徐辉祖可能是被刺死的。不管徐辉祖是郁郁而终还是被刺死，都不会改变他忠烈的形象。